热情的乐团，我们最大的乐团大台风，掌声鼓励。 来，诸位朋友，掌声来一点吧！寒风吹起，细雨沥沥，风一吹开我的心，我像小船，行向港湾，不能把你忘记。爱的希望，爱的回味。 爱的往事难以追，风中花蕊，这怕枯萎。我愿为你祝福，我爱你，我心里属于你，今生今世不移，在我心中，再没有谁代替你的地位。我爱你，为你付出全力，不会漂浮。 你要为我，在现场一起唱，大声一点。我爱你一万寒风吹起，细雨沥沥，风一吹开我的情，我像小船。 丢掉手表，丢掉背包，丢掉电视，丢掉大脑，从沙发，从沙头，有人唱反调，恨得我爱不上，只想越跳越红，越跳越高，把你戳穿掉。 我是不懂的。
要讨别人讲很多爱的少，只想越跳越猛，越跳越高，把你把手举起来，可是不懂不懂的狂跳，你瞬间翻了翻了翻，往前方向，我再也不要，再也不要委屈自己跌倒，可是不懂不懂的狂跳。瞬间翻了翻了翻，往前方向，我下一个地球，地球越高，我下一个地球，地球一起来。一瞬间翻啊翻啊翻，往前翻跳，再也不要，再也不要，委屈自己跌倒，可是不懂不懂的狂跳，一瞬间翻啊翻啊翻，往前翻跳，下一个地球，地球在摇，只要越跳越高，我下一个地球，地球摔倒，只要越跳越高。所有的朋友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，我们是大声一点，我们是没错，我们就是大台风。对，今天很开心能够来到竹围，跟所有的好朋友，今天也算中秋节前夕嘛，哈。真的，而且啊，我刚刚其实还蛮担心，就是大家，大家好像不好意思动起来。我发现其实没有哎，大家都还蛮热情的。让我感受一下你们的热情，好不好？好。让我感受一下你们的尖叫、狂叫、失控的叫，还你们热情的掌声，好不好？当然失控可以的，你不要有人报警哈。好，让我试一下，让我看一下你们的魅力所在。我说我们是，你们就喊大台风，然后就啊拍手啊，好不好？会吗？会啊。这么复杂？对，一定要，一定要。准备好了吗？很难哦，都准备好了哈。好来，我们是是这样。等一下，我觉得他们很像对嘴哎，因为我们台上看下去啊，因为我说我们是，然后你们说大台风，可是每个人都很稳定，然后不是都没有动，都没有手举起来。不会啦，大家开心比较重要。哎，真的。那首先呢，一开始先来两首，你们要听快歌慢歌？要听嗨歌还是那个？嗨歌。要很嗨吗？真的要很嗨吗？哦，这样我好累哦。好啦，既然你们要嗨，我们就来嗨一下。用什么歌？我们就来嗨。哎，有看过我们大台风现场表演的人，请举手。有。真的有。哎，真的有哎。不过没关系，如果你想要随时要加入我们大台风的话，永远不嫌晚。你现在开始就是神圣的时候开始，也是你人生真正的人生才开始。对，那个这么严重。好了，那刚刚五月天对不对？是。再来一个五月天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喜不喜欢五月天？哎呀，我说你们认不认识五月天？认不认识？
哇塞，没想到认识的他们的人还蛮多的。对，因为我以为红的只有大台风。对，因为五月天是我们大台风的好朋友，所以最近五月天发新歌，他唱片最近刚发，所以规定我们做活动都一定要帮他打歌。好啦，来唱他一首歌好不好？想听的拍手、尖叫，是好 ，Come on！ 注意到什么歌？会唱会跳。你哭得太累了，你爱得太凶了，你爱得太傻了，不是应该能够接受的。所以你听慢歌，慢的歌，听着心里的歌，是不是应该换一种节奏了？不要再问谁是对的，谁是错的，谁是谁的，谁也会接谁的，反正错了，反正输了，反正自己给自己快乐。我不管你是谁的，谁是你的，我是我的，让心跳动次看着活着。我不管站着坐着躺着趴着都要快乐，让音乐动次快乐。人生分分合合，爱情拉拉扯扯，路曲曲折折，一个人跟几个心选择。风轻的是快乐，我的爱人，也许我的爱人，我不管的是要放弃不要再问谁是对的，谁是错的，谁是谁的，谁又会接谁的？反正错了，反正输了，反正自己给自己快乐。我不管你是谁的，谁是你的，我是我的，心跳动次看着活着。我不管站着坐着躺着趴着都要快乐，心跳动次快乐，不快乐不想乐不快乐，不要不快乐，伤心的人别听慢歌。不管你是谁的，谁是你的，我是我的，心跳动次看着活着。我不要站着坐着躺着趴着都要快乐，让音乐动次快乐。不想乐不要不快乐，只是不喜欢就快乐。不想乐不要不快乐，伤心的人别听慢歌。哈，有没有听过这首歌？有没有？有。哎，有些人有，有些人没有，对，代表这首歌不太红。哎，怎么这样？我回去写个 email 给五月天说，你真的歌不要这样，直接打电话跟他讲就好了。没有打电话不好意思讲。对，好，所以我们是什么乐团？你不要再来了，烦不烦？我告诉你，你讲不烦，我听了都烦了。我跟你讲。好了，我不要再提我们是大台风乐团。先这样我北来，不好意思啊，因为我们还有时差，有没有？早上刚从厦门回来。啊，没有时差的。哦，不好意思，是我有时差。对，没有，因为我们最近才刚从国外巡回回来，所以今天中午12点45分的飞机到桃园国际机场。对，那就马不停蹄。今天这边已经是第2场了啊。对，哎，我蛮想玩一个游戏的。什么游戏？你们有没有带手机？手机？来，让我看一下你们手机，把手机的手电筒打开。要干嘛？对，
来把全部朋友把你的手机拿出来。我们待会唱歌的时候呢，我们请那个歌，那当然我们也要唱一下苏打粉的歌啊。那苏打粉演唱会也唱过那首歌。你只要把手机的荧幕开亮就好。对对对，让我看一下。我要看到你们有那个感觉。对。 来，对，来，让我看到你们手机在哪里。灯光大哥把现场灯按关掉，好不好？观众现场区的灯啊，对，我要看到。来，再让我看这手机在哪里。让我看一下有3万人的感觉，好不好？好。接下来这首歌，你们听看看。通常我唱完第一句，就一定会有掌声哦，还有尖叫声。记住，唱完第一句哦。来，手机举起来。 来，让我看到你的荧光吧，好漂亮！千江水，千江月，千里望，千重山，千里江山我上水。尖叫掌声！ 万里花，万里声，万里诗，万里烟，万里风霜，我上会爱。谁要看你杀气，谁要看你假笑，谁要看你嚣张，对我天马对风雨。谁要看你爱情，谁要看你坠落，谁要看你等一下，跟着拍子变快哦。身躯以前当初的土沙，如今拢会再起。身躯以前当初的残沙，如今拢会再起。荧光棒举起来！啊，对对对对对的心，对对的人，对对的情。 风雨啊，换，热情起来，情花路上站，热情来，要大一点。起来，迈个天，多少雨花风雨。啊，乱，就是的心到处着，何须讲给你？ 谢谢。没有荧光棒，首先我必须我们一起打开的，好不好？
我只是人情我的选择，我是你爱他。我的起来，莫搁遐你我想对我后悔。乱，你是的是到底着，你好像相谢谢你们，我答应你们，我以后每年这个时候都会来这边开演唱会的。我开了。你当后面那几个人是干嘛的？没关系，反正他们已经走了嘛，对不对？还没有，还有人还没来啊？还没走啊。还有谁没来？啊，那我刚刚没讲什么，对不对？哦，郭靖对不对？哦，我没有说哦。对，我们都自己的，都不要跟他讲，不要跟他讲。不过呢，我发现呢，其实我们去这么多国家做表演，回来我有一个很深很深的感触，就是我们台湾的朋友还是最可爱的。对，而且他们刚刚让我，其实我真的，你第一次唱追，让我唱到让我想滴泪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真的太棒了。对，因为你是因为真的，我太感动，因为刚刚我们台上看下去啊，你们台下就像一个银河一样，对，都是星星哎，是银河哦，不是流星哦，因为流星我就马上就会许愿了，你会许愿？好了，开玩笑啦。来，接下来正好我简单介绍一下我们的团员好了哈。好，我们大台风乐团呢，这个有一个唯一的一个女生，看得出来了哈。对，就是我们鼓手。哎喂，原来你是男的？哎，我应该是女的。好啦，就是有时候常常会喜欢把他的长辈拿出来见人那一个。好啦，那掌声欢迎我们的团长哦，也是我们 keyboard 手夏天。各位叔叔伯伯、爷爷奶奶、婶婶、哥哥姐姐、弟弟妹妹，大家好，我是夏天 Summer。哦，没有了。对。好，在我左手边。左后方有没有有一个那个头发很酷的有没有？那衣服很大件有没有？说实在话，他弹的真是好。掌声欢迎我们的吉他手阿转。Hello。你又骂人，我跟你讲，你刚刚我们两个车列错的。大家是吗？我明明听你再弹一次。他是不是说按你娘？他讲脏话。我说那个先生是不是？很像对不对？没有错。没有。小朋友不要乱说。对。他是说麦当劳。对。阿转了。好，接下来我后面这个不得了，真的不得了。知道为什么不得了吗？不知道对不对？我告诉你们，因为他只是一个鼓手。掌声欢迎我们的鼓手 Walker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台风鼓手 Walker。好，接下来介绍我的左后方，我右后方有没有？这位很帅。说实在话，去新加坡表演的时候，主持人叫他不要弹琴了，直接去当牛郎。你干嘛把这事情讲出来？虽然他是真的。可是呢，我说实在话，他以前皮肤比较黑，现在稍微白一点。掌声欢迎我们的吉他贝斯手鲁人。各位乡亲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台风的贝斯手，我叫罗能诶。罗能诶，对不对？为什么叫 low 能？其实我要讲到那个，我们去新加坡，他们说我像王杰，哇，王杰。然后我到马来西亚，他说我像巫启贤。然后我在台湾，大家都说我像许杰辉。就像以前人家说我像杨思敏是一样道理啊。你给我讲起来。你干嘛笑那么大声？乡亲啊，咱评理哈。说实在话，回来台湾有一个好处，真的，我们在大陆都不太敢造次哈，因为没事怕被抓走。在台湾，我们是个言论自由的社会。说实在，所以说有人不要脸的话，有没有关系？你知道吗？好啦，那开玩笑归开玩笑，我们来介绍全台湾、全亚洲最要介绍好一点。哦，会是我们。你有没有闻到我身上有一股味道？没有。有没有闻到我身上有一股味道？没有，那个浓浓的。知道什么味道吗？那浓浓味道我早就散发出去。我告诉你，你知道我身上什么味道？啊，什么狐臭？真正有影啊，认真啊，我要做人。我身上也会闻到一股浓浓的巨星的味道。
没有了。好了，开玩笑。好啦，好，介绍。好，我们现在呢，要欢迎，请大家热烈掌声欢迎我们全亚洲最大口的主唱。我这样介绍可以吗？你们还拍手？我跟你讲，这是事实。我告诉你，我在胖子界，我也是金城武。我告诉你，没有，由此可知，玩乐团是大家都可以实现的梦想，胖也可以玩乐团。我干嘛这样？怎么样？我胖啊！我胖就是能唱歌啊！我胖就是能出唱片。怎么样？咬我啊！怎么样？妹妹咬他，他不要。干嘛这样子？好啦，说实在话，大家开心吗？喜不喜欢我们？喜欢哦，记得去 Facebook 按个赞，好不好？对，顺便下载我们的歌曲。干嘛这样？因为唱片已经卖完了啦，真的。今天本来想多送一点，可是因为真的已经卖完了。好了，那说真的，今天来到这里有没有什么？我只能唱歌给你们听。对，我也只能唱歌给你们听，不然你要我后空翻吗？好啊，没有办法。不要唱好了。谁说好的？我们这样，你还真的举手？我们这样用滚的好不好？哎呀。你们可能下礼拜看到那个 keyboard 手换人了，因为我被他灭口。哦，我跟你讲，因为中秋节快到了啦，不然我们来一首中秋节的歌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哦，好啦，我们来一首后空翻的歌，好不好？那说实在话，只要我能后空翻，我随便你们，我告诉你。好了，这首歌大家应该很熟悉，在80年代应该是一个非常著名的一首歌。谁是80年代以后出生的？我要看谁举手的，我就要看他像不像。两位小姐举手的。说实在话啊，我谁？谁？我们都踊跃。你是80年代以后出生的吗？哦，不容易啊，真的看不太出来了嘛。真的，你干嘛长得这么着急呢？哦，对了，不好意思，他长得比较着急一点。好了，直接来，什么歌我不说，只听了就知道，好不好？Come on。怎么蝴蝶飞得快，快到苹果乐园来？欢迎流浪的小孩，不要在意他不来，一起大声呼喊，向寂寞的说拜拜。音乐、希望，样样都浪漫，烦恼、忧愁都与我无关。这是我们的爱，散发美丽全球在，让爱水尽情飘散。告诉我9年，人生只要精彩。I love you， 用尽角落的黑暗。Don't you know， 陪我却不一样。爱已经安慰我的不安。跟着我，就是要快，跟着我，不要伤怀，跟着我，把手举起来，一起唱，来，大声点。后面的。
我一跳哎。我自己都吓一跳，自己就差一点就翻了。我告诉对，你，四王爷你好啊。因为《步步惊心》里面四王爷是吴奇隆演的。吓我一跳。好了，接下来时间有限，欢乐无限。接下来带来今天的最后一首歌曲，最后一首歌曲非常好听。为什么好听？你们知道吗？对，因为是我唱的。还有，他已经开始融入我们了。对对对，很不错哎。那个后援会的那个会长给你当好玩。所以那个不要脸，或是会遗传，会传染的。好啦，因为好听除了是我唱之外，还有因为这首歌是我自己写的。好啦，这首歌是来自一首改编一首非常古老的台湾民谣，叫做《六月茉莉》，那歌名也叫做《六月茉莉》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我们是大台风，谢谢。情。
谢谢大家。